与中国的贸易谈判继续进行的同时，美国增加了对该国货物的关税。中国随后发布声明指出，他们被迫进行报复，但没有详细说明如何做到这一点。根据有关该问题的消息来源，美国的这一步骤发生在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的高级贸易谈判小组和华盛顿的美国同行在会议上没有取得多大进展之后。中国副总理刘鹤在华盛顿会见了美国贸易代表罗伯特·莱希泽和美国财政部长史努文·姆努钦，但双方没有达成协议。一艘载有非法移民的偷渡船10日在突尼斯东部海域沉没，造成至少70人丧生。据突尼斯官方通讯社报道，一艘载有非法移民的偷渡船当天在斯法克斯港口以东60公里的海域沉没，70名偷渡者丧生，并有16人获救。报道说，这些偷渡者来自撒哈拉以南非洲国家，他们从利比亚出发。伊朗示威者支持政府决定放弃核协议，以回应美国对其金属和矿产出口的制裁。成千上万的伊朗人星期五聚集在该国的主要城市，表达他们对政府决定暂停部分核协议的支持。示威者高喊"打倒美国，打倒以色列"等口号。哈萨克斯坦共和国总统哈斯姆卓马尔特托卡耶夫宣布，哈萨克斯坦从叙利亚接回231名哈萨克斯坦公民。总统在声明中说，根据我的指示，5月7到9日，包括156名少年儿童，其中18人为孤儿在内的231名哈萨克斯坦公民被从叙利亚接回哈萨克斯坦。美国空军中央司令部表示，在中东部署轰炸机特遣部队计划框架下，B-52轰炸机抵达卡塔尔空军基地。为了应对来自伊朗的不明威胁，白宫下令部署在波斯湾的 B-52型战略轰炸机已经抵达位于卡塔尔的美国空军基地。美国此前发布声明说，美国正向中东地区部署林肯号航母战斗群和一个轰炸机特遣队，以回应伊朗近期对美国的警告。伊朗称，美国派遣航母只是在进行心理战。本月初，美国结束了原来允许一些石油购买商继续从伊朗进口石油的一系列豁免。